不得不说，还是理想会玩啊 ！Mega 的车头加上 L9 的车尾，理想 i8就这么水灵灵的出来了。这造型一看风阻就很低，实际上也是如此。一般像这个尺寸的 SUV， 风阻做得好的基本都要在 0.25 上下，而理想 i8 呢 0.218， 风阻低了那就代表续航上去了。据悉，理想 i8 将匹配2种动力电池 ，CLTC 续航分别为670公里与720公里，并且此前理想官方还宣传该车型全系支持5C 充电倍率，理论条件下10分钟就可恢复500公里续航，可以说是 i8 的核心竞争力之一了。目前理想的超充站全国已破2900座，年底将达成4000座的目标。可以预见的是，将来理想汽车补能速度不会逊色于燃油车了。